好，进入主线。荆棘四哥能遇到你真是太好了，真的找不到萧谷的路呢。你没事吧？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二师兄竟然会说安慰人的话。你真体贴，反正讲嘛的，给他喜欢是大师兄。你要是不好意思，小弟不建议与你同行啊。你知道兔子为什么那么安静吗？因为多嘴都死了，肯打。啊！你要打我？你要打我？这就是大侠的绝招。还好我先攻。哦，又在下雨了。臭老头，你是瞎了吧？叫师傅，你这小子老是没大没小。我也是考虑再三决定，今天便由你代表逍遥国参加这少年英雄会。为何让师弟参加，不让我去？你已经不用用他来证明自己了。不，我需要。那位大师兄当年拔得头筹，又如何证明自己名动江湖呢？玄哥，你就试试他们两个人的功夫吧。师弟，承让了。哦，来来来，然后这边就不快转了。这就是大侠的绝招！轻松。你先别。师傅想去哪里？好，马上拍。武林中师，没想过的名门正派传承到家群城，拜拜拜拜。去华山上面找王龙，曹二华。天冷。霸王剑傅剑寒，错的不是六扇门。他是我不是，要不是死小子死皮赖脸求我，谁会陪他来的？我们还是快点上山吧。哇，这会打很久呢。剑气场，
问剑堂。林小妹。剑法。华苍剑神。都独孤九剑的那个。独孤九剑的，这边有一个，那叫什么？忘记那个独孤九剑的那个哦，风清扬啦，风清扬，突然想不起来。接。哼哼，哇，王总的仗义这么高、啊，这就是大侠的绝招！嘿，呵，嘿，啊，我觉得我打少林英雄会输哦。不会吧，我都还没出力耶。我不考了，我要回家。我还真怕过不了文氏哎！我怎么资讯这么多啦？先考试啊！文氏跟哦 OK。东影是谁啊？东影是谁？他把那个字都改掉，我实在是很难分。东影应该是嫖啦，可是嫖是哪一个、啊？吃喝不是吗？玩乐，乐应该是赌啦，所以应该是玩吧。哦，还好我有答对。悟性很高呢。问世间情是何物，只叫人生死相许。天南地北双飞客，老翅几回寒暑，衬托人世间的感情。查一下哈，攻略是写什么？攻略，哇，这是新的呢。问世间哦。情是何物？动物。Google 好用。鸿雁吗？是鸿雁是大雁吗？鸿雁应该就是大雁啊。哦，太好了，答对了。心领神会快到了。当年天上童姥修炼八荒六合，唯我独尊翁。不，请问哪一条？静脉处影响发育，鬼才知道嘞。好，我知道啊，少阳三焦经吧。太好了，耶，心领神会了。主角属性提升。传说中的独孤九剑，独孤九剑可破千天下招式，请问哪一招不在破级吧？我记得没有破级是的，应该不用看攻略了。还是看一下好了，有破级式吗？我记得没有啦，破掌、破剑、破鞭都有。独孤九剑没有那招，好啦，我直接按掉破级啊。这还要查？好，华山之巅。
人生有酒有兄弟，足矣。啊，直接答复建寒了。哇，我觉得打不赢。哇，42000，战力这么高，被摸到一下我都死了吧。这就是大侠的绝招。哇，没有一次秒掉。霸者无敌。还好，还好我先攻。方英豪不是早就输了吗？这些选手不行啊！他该不会已经修炼辟邪剑法吧？让我打爆你啊！到底打不打？他应该……这就是大侠的绝招。他应该是没有傅剑寒强了。简单。我看到了，不要得意，大吉大利，不要得意忘形啊！哼，短命鬼，看得意到几时？你在华山之巅技压群雄，以压倒性的优势夺下了少年英雄会的冠军。你的亲朋好友无不以你为荣，虽有个别手下败将心怀不满，但也无伤大雅。经此一战，整个江湖对你亲眼相看，而你的大名也传遍大江南北。好了，这集到这边结束吧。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频道主上方图片按下订阅右下角的订阅按钮跟铃铛记得打开，这样我更新影片你就能收到通知哦。谢谢大家这节目收看，拜拜。